踩车踩到绿草原。今时今日在香港寻找一片绿草地的确不是一件易事，就算有都列明不准浅踏。离开西贡不远的深涌，原来隐藏了一条世外桃源的古村，目前一片大草地铺得还漂亮过快活谷的草皮。要去这一片草地其实不算艰难，今日三位单车健儿由西沙公路经榕树澳一路踩着单车唱着大众踩单车郊野上，沿着海岸线一路奔向深涌。原来之前有地产商呢打算在这里兴建高尔夫球场，最后计划梗是不获批准啦，一大片草地得以保留，真是普罗市民的大大福气。村内有一间深涌农庄，还有私房菜供应。有时有网咗啲鱼，有啲菜种到啊，或者有时有啲啲狗咬到啲动物，你抌咗佢又嘥咗，系咪先 ？OK， 咪有啲人打电话落嚟咁样，咪煮俾你食嗰啲啊。